你见过能实现愿望的洗衣机吗？没错，兄弟们，你没听错，这是一台许愿洗衣机。只要你对着它许愿，下一秒就会……就在今天早上，我出门遇见这个洗衣机，不是，这谁在我家门口扔个破洗衣机啊？这能给我换10个蛋币？没了！我的天啊，这怎么出现10个蛋币了？莫非这能给我换10个蛋币？那我希望获得1000个蛋币。我的天哪！发财了，发财了！10分钟之后，哈哈哈！现在我宣布，我就是蛋仔岛蛋币最多的蛋仔。谁反对？谁同意？我来！怎么，小队长，你反对我？我来个到，浪哥，你这哪来的蛋币呀？这晃得我眼睛都快瞎了。哎呀，毛毛雨了！你快说，你来找我什么事啊？秀儿姐姐不知道跑哪去了，我怀疑是被人绑走了。那你还磨叽啥？咱们赶紧去找啊！冲啊！2000 years later， 浪哥找了这么多遍还没找到，这秀儿姐姐到底去哪里了？最新消息，蛋岛最大的蛋仔银行蛋币神秘消失，现场没有任何盗窃痕迹。如有线索，蛋仔可以和本台联系。浪哥，你庄园的蛋币该不会是你？可不敢胡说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是我偷的，这算是我许愿正规获得的。你别笑。哎，对了，许愿获得的东西是现实中提取的，那我直接许愿要立马见到秀儿妹子不就好了？苏巴达西，我要立马看见秀儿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拿来吧你！哎，这里是啊！秀儿，你没事，真太好了。这怎么回事啊？我不是被人抓走了吗？嘿嘿，你别管，我反正想办法把你救回来了。亮哥，谢谢你了，我先走了。哎呀，有这个许愿洗衣机，真的实在太方便了。走，去和我的蛋币睡觉喽。Day 2。啊！谁偷了我的蛋币了？我的蛋币怎么全都不见了？这是说明书。1. 守恒，许愿获得的东西都从现实中获得。2. 消耗，许愿获得的东西会在1天后消失。第一天，原来是这样啊！我就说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吧。等等，秀儿也是我之前许愿变回来的呀。糟了，秀儿！秀儿，你在吗？亮哥，我的身体好像在消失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秀儿，都怪我贪心，你不要走啊！秀儿妹子。